九霄来赴会，龙的传人粉墨登场。我有两龙酒一壶，山来杯盏星月作杯，玉壶忘忧与你笑看浮华共交杯。近来露西雨几回，雨过天晴明媚，草长莺飞，酒不醉人人自醉。期盼踏遍万水千山，共赴吉祥湖年。等情花开花落，愿你花前月下，愿你指如初见。长街长，烟花繁，谁挑灯会看？断庭断，红尘战，历尽千帆归来仍是少年。小葵花儿童药冠名播出的2022天津卫视和优酷联合呈现的相声春晚，我们在这儿给大家拜年了。百年征程波澜壮阔，百年奋斗成就辉煌。在刚刚过去的2021年，我们迎来了中国共产党成立百年的重要历史时刻，全体海河儿女从党的百年奋斗历程中汲取前进的智慧和力量，意气风发地向实现第二个百年奋斗目标迈进。万山磅礴，必有主峰。站在新的发展起点，天津广大党员干部和群众把学习贯彻党的十九届六中全会精神与学习贯彻习近平新时代中国特色社会主义思想结合起来，学思用贯通，知信行合一，奋力开创全面建设社会主义现代化大都市新局面，坚持唱响百姓好、天津好、祖国好的昂扬旋律。丰富多彩的文化艺术，33个国家级非遗扎根于此，渤海之滨万象更新，最宜居的城市之一，人与自然和谐共生，这里是天津。天津是一座清新宜居的城市，这里美食遍地，风景如画，我们在这里见证更美的城市，发现更好的自己。天津是著名的曲之乡，这里传统文化底蕴深厚，名家辈出，我们是青春手艺人。牛年即将过去，虎年就要来临，此刻我们又欢聚在一起，除旧岁，迎新春，满怀希望，期盼新的开端。